他就是中国籍的船员。如果当紧张状况发生的时候，他会听台湾政府，还听中国政府？就像我们很清楚知道，台湾其实是海岛哦，我们很多的原物料都是走空运跟海运哈。那其中海运当然是更大宗的哦。那这里面当然就有一个问题哦，如果帮台湾海运的这些货船哦，那也许因为成本考量或管理问题，如果他们用大量的中国籍船员，好，如果在台海发生紧张的状况的时候，那我们的这些海运要怎么运作？我们能不能控制得住这些中国籍的船员？他们会不会愿意来帮台湾在两岸可能假设遇到紧张状况的时候来运货，在船上工作，来协助我们的物资输送？你觉得这会不会是个问题？这确实是一个要注意的问题哦。那我们刚刚同学也在跟我说明，我们有一个机制哦，对于中国船员的雇用，还有相关船舶公司，它是有一个审查的机制。审查什么？审查他对中国政府忠不忠心，还是审查他在这个台海如果发生真的有紧张的时候，他会愿意为我们工作？你要怎么审查？他就是中国籍的船员。如果当紧张状况发生的时候，他会听台湾政府，还听中国政府？我大概知道委员的关切是。他会听台湾政府，他会听台湾政府，还听中国政府？那他那时候会帮我们运送物资吗？就像我现在要说哦，现在我们国籍船商的台湾船员的比例，目前其实已经低于20%了，而且现在取代的大多数都是中国籍船员为多。你觉得这个国安风险不用重视吗，局长？对啊，这部分业管是交通部了哈。那我们再来了解一下目前的运作机制，还有在风险评估上，那交通部业管单位它目前处理的方式是什么？就像我要提醒，对，我要提醒，我现在没有要去谈我们现在国营事业里面的那个罢工的事件，我现在不谈，我不谈劳动问题，我现在谈国安问题。对，好，我觉得如果我们没有办法把这个事情视为一个重要的议题的时候，我们就会放任，包括我们的国营事业，它中国籍的船员的比例一直在上升。可能它包括自己的船，也包括 FOC 船，都一直在上升。我觉得这要被辨识成一个重大的国安风险。所以国安局应该要告诉航港局，甚至要告诉经济部，这个做法我们是有疑虑的。这是有疑虑的。现在就台湾的船员的角度来说，他们也很恐慌，但他们一直觉得会被取代。对。可是我说，就像这一次美国原本港口的罢工的事件，罢工的事件也影响到他们物资的运送。那还好，现在当然后来解决。所以这个供应链运输的韧性的问题，今天假设我们就大部分被掐在中国籍船员的身上的时候，我们没有歧视，可是我们确实会怀疑，真正当问题发生的时候，或者是紧张发生的时候，他会为我们工作吗？对。所以局长，你觉得该怎么办？对，同意委员的一些观察以及提出来的示警了哦。这个部分我们来看政府的运作机制里面，到底有没有哪个部分要特别来加强？那以及假如万一发生像委员所提到的状况的话，我们又大概要怎么样来处理？局长，我认为国安局也好，或我们国安单位也好，应该要有一个专案，针对现在海运的中国籍船员的这个问题，可能会带来的各种风险，我觉得要提出预警，甚至要提出态度。要提出态度，要告诉我们的国营事业，这样做，先不谈劳动问题，但安全上面、国安上面是有高度疑虑的。我们从国安的角度，从供应链运输韧性的角度来说，我们不希望是这样发生。即便现在这个状况，中国籍船员的比例一直还在上升之中。可以吗？好，这我们来注意。我们要有一个专案来去处理这个问题。我们来注意，好不好？好。这样，我在这边现在要说的，我还再说一次，现在我们不谈那个罢工的问题。可是相对应的这些，我刚才说到2个部分，请国安局研议全面清查我们港口设施是否有中国制的监控设备，如何来保障港口的安全。它可能不是破坏你的关键基础设施，但它用一个额外的设施在监控你的关键基础设施。现在这是大家担心的事情。第二个，下面这部分。局长说愿意用一个专案来去处理嘛，对不对？对，我跟委员说明一下，毕竟我是情报机关的啊。那就情报机关的角度来讲，可以针对这样的一个威胁的样态，我们来做一些分析，以及示警到底有哪些的预警的安危的状况，要来特别提醒相关业管单位。是，局长，这是我现在希望你做的事情。
我们来处理。因为如果我们相关的单位，如果我们的国营企业，如果我们的经济部，如果我们的航港局，他对这事情他没有国安风险意识啊，他没有从国安的角度去思考这个事情，所以我今天是要请你们从这个角度来去提醒，来去了解，把这当作是一个资讯汇整、风险评估以后，告诉他们这是可以的还是不可以的，这是我们希望的还是不希望的。这样，麻烦你这事情，可以，我会继续追这件事情，好不好？我们来做，谢谢。好，没问题。